韩流席卷了全世界，就连文化相近的也无法避免。在德兴大酒堡俨然已经成为了当地的街，在这里除了能享用到正宗的韩式料理之外，还有许多改良版的美食都能够找得到。其中一家韩式料理店 PALLET469 就推出了超诱人的生和牛寿司和牛 Yak 寿司，马上引起了许多网友的讨论。 PALLET469 距离二星大酒堡车站只需徒步行走约8分钟就能找到了。这里有着号称最长的和牛寿司，从门口所摆放的招牌就可以看到，这长50公分的全都是和牛寿司，价格也非常平易近人，也未免太梦幻了吧。也有网友将这款寿司分享到推特上后，马上引起了热烈的讨论。爱吃肉的人看到这条诱人的和牛寿司应该已经快忍不住了吧。看看这款寿司是如何摆上桌的吧。看完照片之后，下次想吃和牛寿司就知道该到哪里享用了吧。